好，那我们现在是在139届广交会机器人专区。好，那基本上人形机器人、具身机器人跟我们现在专注的这个外骨骼都在这个区域。然后我们来到成天这间公司，那我们请那个成天的洪先跟我们介绍一下成天这间公司吧。好，成天科技成立于2017年，然后我们一直是做外骨骼的，然后在之前我们一直都是做医疗级外骨骼，在医疗级外骨骼的话，我们在全球都有布局，然后我们有1000多家的医疗的康复机构跟我们合作。那我们最近1、2年也是开始进军消费级外骨骼的领域，然后同时我们还有上肢的工业外骨骼，所以我们在外骨骼行业是一直深耕，并且产品线非常全面。你说是17年就开始了，对，然后一开始是先做医疗嘛，对，然后后来就是工业那种负重搬东西的，就是这边这种啊。这个是上肢的外骨骼，上肢的工业外骨骼，负责负重，这台是抬手的，对，了解。然后，因为我们也是去年开始关注到这个消费级外骨骼的一个趋势。去年在淘宝上面我就有看到成天狗狗，今天我们在现场有看到了这一款的新的版本。对，这个不仅配色不一样，然后模具上好像也有点改变嘛。是，那我们等一下来看一下这个新款有什么样的一个特色哈。那这一款就是成天的，算是消费级的外骨骼嘛，而且是新款，我们改过版的新款。主要是改在哪里啊？一个是腿感，我们换成了碳纤维腿感，并且它更符合人体工学设计。你说这个是卡泵的是吧？对，这不是贴的，这是真正的。这 carbon。OK。还有呢？然后我们这里的软包被贴这里会更加贴合，然后更加这个舒服。摸起来好像有一点软。对，是的。这里面是一般的泡棉吗？还是什么材质？因为我们其实也试过其他品牌的这个外骨骼嘛，这个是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我感觉这边有一个防滑的一个处理，对吧？对，是的。然后这里面的材质跟其他的这个一般的泡棉有什么不一样呢？我来有一个中空的。好，我来跟您介绍一下。首先，我们这款外骨骼的定位，它是定位在助老。它跟其他的外骨骼不一样的地方，就是你说为什么要不一样？那别的外骨骼可能是定位是运动，对，可能定位一些科技，对。那我们这款是定位助老。那么老年人有什么大的特点？首先，很多老年人腰椎不好，腰不好。很多老人现在不是老年人，很多年轻人腰都不好，更何况老人。那么很多老人的腰不好的时候，我们在腰这个地方，我们就特地做了一个护腰的功能。我们根据人体的一个腰的一个腰线，以及我们人体腰情况，我们而且我们做的一个软垫。对。然后这个地方，然后我们下面就是你刚才提到这个中空，那为什么我们这个地方做中空？是因为我们有一个功能叫下楼模式，这个目前也是国内的一个唯一的一个下楼模式。下楼梯，在下楼梯的时候，帮助老人承托住。你看我们很多老人下楼的时候，会扶着走，或者有的会这样撑着走，对不对？顶住腰，顶住腰走。那么我们这个产品就会有一个角度的倾斜，在这个地方帮助他顶住腰。那么这一块，我为什么做成这种蜂窝的镂空？对，轻。对，老年人大部分体能都慢慢的下降，对，肌肉流失，那么我肯定要尽量的去减重，对，所以在这一块我就做一个镂空，镂空不仅减重，而且它的这种弹性效果好，而且它还有更好的透气性，对，通风嘛，对，通风效果对，然后这3块，2块是护髋，对，这2块它是护髋关，对，因为我们人体这个地方。我们叫骨盆外侧髂前上棘吗？髂前上棘这个地方，在医学上叫髂前上棘。这个地方是一个骨性标志物，它会比较痛。如果说我们不做一些处理的话，它会比普通人会更痛一些。所以我们意思是说，如果没有做这个的话，这个带子会卡在这边。对，如果说把它撕掉，对，这个地方你可能会感觉到会有一些痛感。但是我有了它以后，它能保护住我们这一个关节位置，那么老年人不会感觉到疼痛的感觉。它整个穿上去之后，加上这些防滑的设计，加上这些里面我们软性物的一些填充，它会感觉到比较舒服，比较舒适。然后我看起来就是，然后我们也做到了一个可拆卸，就是比如说这一层是最容易出汗的地方嘛，衣服出汗，那这些我们做了一个可拆卸的处理。那么可拆卸处理它就可以可清洗。这样子它就可以重复的使用，同时呢，在我们后期我们还会推出更多更适老化的一些那个，它可以及时替换，它就不用再买一个大的绑带，那我们可能会直接推送、免费赠送也好，或者说在做活动的时候去做一些标配也好。你说就是这类的，我们会不同造型或者是不同厚度，对，我们会不停的去迭代，会不停的去做到，因为它永远没有最好，只能是无限接近于这个最好，所以我们会不停的去突破这一些的技术关卡。只有更好。对，然后现在是我们拿出来好的方案，那也许到了明年
或者下半年我们会觉得这个方案不够好了，我们可能会去升级。那升级以后，那这些东西就可以很方便的去换掉它。这边是用魔鬼毡嘛？对，魔鬼毡。对，包括这一些绑带，也是一样的，因为通过它穿在我们的肩膀上之后，可以更好的通过肩膀去帮它去分散它的压力，分散，去就像我们小孩背书包一样，背一个很重的书包拿在手上沉甸甸，背在身上就会好很多。所以如果没有这个绑带的话，其实也可以嘛，就是看说要不要用。对，这个绑带就是有些老人他可能稍微强壮一点，他不想要这个绑带，对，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绑带很方便的去拆卸掉，好，对吧？我们就很方便的把这绑带拆卸掉，他直接穿上。这个绑带我看一下，哎呦，这个是聪明的吧？因为你知道那个其他品牌的绑带是做全弹性的，那全弹性的某种程度上确实是舒适，但是我们很多使用者用起来以后，整个机器会在这边弹，对，弹来弹去。那您还是很专业的，我们服务过很多客人的，所以我们还请了别的公司特别帮我们定制了没弹性的绑带，但是你们这个方式比较特别，这个成天的绑带上面是没有弹性的，但是下面有弹性。我觉得这样子就是顾到2个地方。对，是的，您说的很专业。因为什么这么设计？就是您说的弹。因为我也说了，我们这个东西是不停的是在去迭代、去优化的。我们以前也是弹，但是因为用户也反馈了弹，那我们马上你们也是，我们马上就改，是吧？对用户说，那么我们通过调研马上去进行一些修正，了解，然后在这个去用，对，而且我们会不停的去贴近用户。因为成天一直说的是以客户为中心嘛，对。那尤其是 C 端用户，大家的需求来了，那我们会根据需求快速去迭代。对，这个是我看到第一个愿意在绑带上面下一点文章做 logo 上去的品牌。其实 C 端产品讲的就是一些细节和用心，对，确实是。这些东西，可能别人不愿意做，觉得没什么，但是我们觉得很多地方一点一点的加在一起，才给用户更好的体感。可以，因为我看后面还有很多人在排，所以我快速的来体验一下好了。好，来我就先不用绑带，我来试试看。我来给你穿，没关系，因为我们很多品牌了嘛，我不可能不了解，但是我就边使用的过程中有什么疑问，我刚好问。好，是胡先生是吧？对，胡鑫。OK， 首先后面这个应该就是调我们髋部的位置嘛，然后这边有这个旋钮，所以我预测应该是这样把它松掉没错，它松了然后按照每一个人的这个 size，有一些人是写数字，这个是蛮特别的，它是用点点2个点、3个点、4个点，目前这是最宽了。好，那我先把它调到这边吧，我猜我的腰大概是这样子，然后是不是靠这边固定？其实我可以给你讲一个小技巧。小技巧，请说。直接用前面量是吧？直接在前面量。可以。然后就是以不卡到髋部为主，就是刚刚贴合住，然后你在前方旋紧 ，OK， 然后这个时候你再靠过来就可以了。试一下，好，这是一个使用的小 tips， 这是一个小 tips， 对，好，宽一点，然后稍微夹一下嘛，对，我帮你稍微再，好，然后两边尽量平均嘛，对，尽量平均，然后给它拧好，然后电池是这个吗？电池是这个，也是可以拆的吗？这个呢？很方便。这个是几瓦时的？这个62.64，都差不多。对，然后卡上去的话呢？卡上去也是一样。错，感觉好像这个是往右边，因为这一定要有一个保护嘛。了解。然后一推，然后它自己会回弹回去。对，我放了以后是，然后你手自己卡的，你手一按，然后推是这样子。对，很简单。这个设计确实是蛮不错的，很简单。好，介于 V 牌跟 H 牌之间，它的电量。好，然后我来试穿看看吧。我帮你把这个呢。行。然后这样，这个勾勾是拿来拉带子的吗？对，可以拉紧。它是专门让你手指头翻过去。对，方便拉一点。懂这个意思。左边、右边。然后拉紧之后，我们这个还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设计。有的人会觉得耷拉出来难看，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这样子之后，你还可以稍微理一下线是吧？这样给它，然后我们上面开口就在上面，对，你还可以给它这样一折过来，从这个地方倒折是吗？一穿过去。我试试看，故意开了一个口，对，在这边，对，然后我把它，就是对于一些外观比较要求的，那这样就不邋遢了。
这样就显得很利落、很精神。是。好，然后接下来就是绑带嘛。绑带的话，我有注意到，这个你们的设计跟其他品牌也不一样，你们没有让它固定一个高度，而是让它处于这个滑动的状态。对，可不可以解释一下这个设计是怎么样的？其实你会发现，人在走的过程中，在我们屈膝的过程中，它是会移动的，对吧？它是会变化的。对。如果我固定住了，如果我把它强行固定住，它就会把你被扯上来。对。因为我们确实有遇到。但是如果说我不给它强行固定住，对，它就会在滑杆上去进行去滑。哦，就是说你这样子仍然可以绑得紧一点。对，我们先把它可以尝试一下。这个，而且它这个绑的方式也跟其他品牌不一样。一个品牌是用扣的，另外一个是用魔鬼毡、魔术贴。它这个是直接扣上去，然后嘞，用旋钮的，旋钮微调。因为为什么用旋钮？我们可以注意到童鞋上，童鞋你看连那个5、6岁的小朋友都会拧。那我们想，我们是不是大人也会拧呢？对。小朋友也，而且现在也成为了一种比较方便的方式。所以你看这样就，而且能做到微调嘛，对吧？你再这样子，也太紧或太松的话，你太松，我太紧我就往回拧一点。太拿对吧？这样子我可以做到微调。可以。你可以试一试这一边。好，我来试试看啊，就是直接勾上来。对。勾上来，然后我这边一按，然后你要先往内按，然后再旋。对，你看。可以了。这马上就会。是吧？好，这样子就绑好了。对，然后开机。按键。你们有分左右是吧？对，长按。这个长按3秒。对，1、2、3。好，开机成功。开了。OK。好，然后你这边就可以切换档位了。这边是加减档，加减。Plus 加对 Plus 加对这减加2、3，对，这样就可以使用了。那这个圆圆的是什么？这是双击。双击 AI 点2下 ，AI 就是自适应，对。然后这个时候 AI 我们现在是启动默认 AI 开启。对。然后它现在关闭掉之后，我现在红色，对，这些都切换档位。对。然后绿色。然后我如果说老人嘛，我就这样子，我 AI 开启之后，自动识别上楼、下楼、上坡、平地，就不用它频繁的去切换档位。了解。对，然后这边就是加减档，助力的大小，对。OK， 所以总共是5档，然后1档，可是在1档的时候是20还是0？1档是20，所以说这样是20。对，然后40、60、80、然后100。是的。然后我现在的模式是 AI 屏蔽的 AI 自动切换的模式。了解。你可以尝试着走。我们来试试看。OK， 我在快速走动，然后停下来，算是还蛮准确的啦，就是比较不会有这个稍微甩动的感觉。好，我们现在试试看那个上坡。我先用正常的方式上下坡试试看。已经辅助登山模式了，您听到了吗？有。然后下坡的感觉。OK， 大概知道这个感觉。如果说我今天不要用所谓的 AI 模式，我直接把它调到最强的模式是怎么样的？双击嘛，你就是双击关闭。这就关闭 AI。关闭 AI， 然后你就需要自己去手动去调档位。调档位的话是按一下吗？按一下。然后绿色的是什么档位呢？刚刚有一个绿色的，就是下山模式。下山啊。然后你听。它有声音，它有语音播报，只是我们现在会场里面比较大，实在是太吵了。OK， 所以你听不到语音的播报。了解。然后那如果再按一下呢？按一下是上坡。辅助登山模式。OK。它平路是哪一个？平路是第一个。红色是上坡。了解。因为红色会比较有力量感觉。OK， 红色上坡。红色会比较有力量感。好，那我来调到直接红色上坡了，试试看。可是即使它在这个模式下，我在下坡，它不会强制的让我做这个，对吧？它还是会自己做一些判断。对。就即使是我不在 AI 模式下，
我是在它只是手动的没有了背部的承托的动作而已。了解，但它依旧不会给你在下坡路把你腿甩出去。对，因为这样就很危险。对。然后你说下坡是哪一个颜色？下坡就这个颜色。好，那我试试看。我在下坡模式下，在下坡模式下上坡就变成阻力了，变成阻力的感觉，变健身的感觉。那您可以拿它来做训练用。对。然后下坡模式在下坡的时候，其实就有点像我之前在影片里面讲的，很多产品它的阻力模式反而适合下坡。那成天就有把这样子的一个概念给真正做到这个下坡模式里面，因为确实我们之前卖的一些产品，他们有所谓的阻力模式、健身模式嘛。然后我自己发现他们的阻力模式、健身模式比他们宣称的下坡模式还要更适合下坡。然后我在我的这个影片里面有不断的这样讲，那没想到你们肯定不是因为看了我的影片才做这个功能，而是你们本来就觉得下坡腿是需要往下压的，是的，所以你们把这个下压的功能定位成下坡模式。是的，我觉得这一点是比较正确的。因为其实我们在助老的这个过程中，老人确实是有健身的需求，对，但是老人的健身需求并不像年轻人那样强烈，需要那么的 power。对，只要让他真正的愿意去走起来，对他来说其实就是一种健身，就是一种训练。他只要每天能够安全的、坚持的去走1个小时，对他来说就是一种心肺功能的训练，就已经非常的棒了。了解，那跟你们原本制作这种医疗级的外骨骼还是很有关系的。有关系啊，这个医疗外骨骼也做到了80万人次的一个体验，我们也触及了上千家的医疗机构，海内外都有，所以我们也交流了大量的医生和用户患者，所以我们觉得在这一块，我们应该比很多的友商会更懂老人。从医疗级转到做消费级的。这个你们是第一个吗？是的，那成天应该是因为我有研究过了，我们原本做医疗级，现在开始进入消费级，成天应该是第一个。在这个上面，我可以很自豪的说一句，我们是第一家做医疗做成功的，然后再来转向消费级外骨骼市场去拓展我们的边界的。OK，我们把一个事情做成了，然后去做第二个，去拓展我们的边界范围能力。我们把我们的能力再释放到助老这个上面，从做中枢神经的助行到做乐活老人的助老，我们希望把这件事情都从前到后都打通，它就反向过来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概念。所以成天的医疗级的外骨骼的这个设计你也有参与？是的。然后你现在也是就是原本这个技术跟经验都拿来应用在我们是同一套人马。了解。我们并没有说去再找一个所谓的消费级外骨骼的研发，我们还是用同一套的。因为这个东西算法的可持续性，大家这么多年对用户的理解，成天有非常多的老员工，8年10年的老员工一直跟着成天成长，然后他们这么多年大家都很多接触用户，我们的公司对研发的要求也是要去接触用户的，而不是说你就坐在办公室里就是像雅马里面自己闷脑袋，也是要到医院里面去观察用户，跟用户接触，跟用户交流。到了市场上，去养老院啊，去社区去走访，去老人去用产品去调试去交流，这种态度都是要跟我们这个一线的代理商、经销商比较，因为很多这个研发出来的产品就是交给我们去交给消费者的，所以消费者有什么样的问题跟困难，我们是第一线了解的，然后我们也会告诉厂商。但是不一定每一个厂商都能理解到这些问题的严重性，所以这个改变优化的这个时间有时候就比较拖沓一点。但如果你们本身就有跑去一线的话，亲自接受客户的指教，我觉得这个是蛮重要的。我们对产品和研发的要求是不一样的。我们对产品岗位的要求一定要说清楚，什么人、什么场景、做什么事、获得什么收益。你不要去提太多的参数性指标，你也不要去提太多的解决方案。因为很多用户他可能说不出来最终的需求，他可能说的都是一个解决方案。但是这个解决方案并不一定是最优解。对吧？但是产品把这些说明白之后，那么研发通过你说明白的这个需求情况，具体去想如何去出更好的解决方案然后去讲。所以我们为什么会说，刚才会说我们市场的同事会让我产品来给你介绍它，就是我们要把用户的真实需求要跟你汇报介绍清楚。这个太棒了。好，那我现在就在胡先就教导我的方式下，我试试看能不能自己拖哈。好，靠我的直觉。第一一定是先关机嘛，长按关机，关机，然后我刚刚发现它是没有震动的。
所以它是靠灯跟音效，灯和音效，那个音效肯定要大一点，不然像这边完全因为在室外比较嘈杂。对，然后就另外一边这样子就拆开来，最后就是这个卡扣这样子 ，OK 就脱下来了，比较简单，对，比较快速。然后收的话呢，如果我今天要把它带出去的话，它能够呈现的最小的这个状态大概是怎么样？你可以试一下，就是这个一定要往内嘛，把它收起来。哦，确实是不大，就这么大。OK。那如果不含电池的话，产品本身是重多少重量？不含电池的话，在2000克左右，2000就2公斤。然后这个电池可能200吗？200-300克，差不多。OK， 所以就是2.2、2.3左右。你说这边有什么样的一个特点？我们这个卡扣选择了一个老人防夹手的卡扣。哦，是防夹哪里？防夹手那种，如果有些卡扣是整个套上来的，对，有的时候这样上去的时候是容易把手卡着的。但是我们这个卡扣，它现在就是一个，你看这边缝隙比较扁嘛？你的意思是？它是整个叫开放式的。哦，开放式的。然后这样进去的话，它是就是封闭的，是吧？对，它不会卡手，没有缝隙。对，不会卡手。了解。防夹手。你们真的就是对于老人这一块做了很多比较贴心的一个设计。对，是的。了解。好，我们让志轩，我们的高雄经销商来穿看吧。那我直接穿。好，你直接穿看吧。看一下。先量你的髋部，然后这边刚好卡到髋部的宽度，然后固定。OK。然后直接转过来，扣起来，折一折，就是对折一次就对了。对折一次，这样会更美观、更利落一些。OK， 给你试试看这个，看到底好不好转。有紧了吗？还不高的计划。哦，你是说你的它不够？哦，这是因为这是一个大码的，我们这个有小号的。有2个号，绑带也有分，绑带也有尺寸。了解。然后这个绑带，我跟你说，绑带尺寸是非常容易更换的。我们在这个地方其实是有一个，在这个地方做了一个可更换的设计。在哪里？如果说它这边有个沟槽，对，有个沟槽，这个它不是缝死的。对，我可以把它拆下来，抽出来，然后就换成。对。但是我现在就目前做了什么尺寸呢？S、M、L 吗？对，就做了3个尺寸，2个尺寸，一个均码，一个小码。好，了解。因为一个 M 跟一个 S。对，我们来展会其实带的就是一个均码。了解。往前转是松吧？对，往后转是紧。对。OK， 好，那就试试看吧。一样靠 LED 来辨识。现在它是默认就是 AI 自动切换模式。OK。那如果我什么都不动的话，白色的灯是电量吗？对，你可以这样。就是5格，那就是80%。正常我们看电量、看电池是最方便的。看电池，手机摸一下。你是怎么摸一下嘞？这里摸一下。这里啊？这里，对，你看这里。这个有个 power 的 icon 吗？对，摸一下，它的电就闪了。哦，所以它不是用按的，它是触控感应的。对。了解。然后就触控感应。好。因为它到了电量低的时候会自动报警的。是。然后我们那边加档就可以使用。然后你可以按看咯，加减。对，这个1档。OK。它的 AI 自适应，如果你很频繁的变换地形的话，我才刚适应到，地形就变了。对，我可能上坡5步，它才准备要给你上坡，然后你又突然间走下坡的话，正常的话，我们是在3步左右，1到3步就能够去给你判断出来。对，因为它也会有一个保护。这 AI 模式其实比较适合连续的上坡或连续的下坡，它比较不适合上上下下这样。连续的上上下下这种复杂地形更适合户外越野。但是一个老人，他不会有这种室外越野，他可能在公务园里面，他可能这一下上一座桥，我上过来，然后桥一位会有个平路把它走一走，平路就是平路，然后在下桥的时候，对它的场景更加适合生活化、场景化。好，所以如果拿极限运动的方法去测它，就比较困难，那肯定会不一样。是。因为一个80岁的老人、90岁老人，他不会去做极限运动，但是可能会有啊，不排除没有，但是会很少。了解。它有健身模式吧？健身模式啊，它没有健身模式，没有纯阻力模式，就没有纯健身模式。那你就把它调到下坡，其实某种意义上也就是健身，你也可以这么用。
所以其实我们觉得我们的理念就是一个老人，他只要每天愿意去走个1个小时，本身就是健身，本身就是健身了。了解了解。你目前穿的感觉怎么样？还不错，我觉得这种腰的部分这里很舒服。因为我们这个地方特地做了一个，多了一个这个片子。不过造型上是有点刚啦，造型上是有一点怎么说，有点 cyberpunk 的感觉。我们可能接下来会逐步的、持续的去做优化吧。或是说，当然黑色是蛮大众的，但是如果它其实用一个，它这是有功能的，这个是功能，这有什么有功能的。比如说有一些老人，他确实，你看我们现在有一些老人，他是用那个助行器走的，walker，然后 walker 的时候，对，然后比如他用助行器这样走的时候，但是他抬不起，他用了它在前期要适应他的时候，我可以有个人在这里帮忙扶着一点。哦，就是后面的人我是他的家人，我先教他帮他扶着一点，了解，调整平衡让他去走。了解，所以会有这么一个，刚好是一个手握型，然后他可以在前面拄一根拐杖，他不就不用这么一个4轮的助行器这样去走了吗？了解，他走一个拐杖，然后前期这样帮助他训练，走一走，然后他慢慢适应以后，他适应了用拐杖穿着它这样走以后，那就不用再用，就可以逐步就像小孩教骑自行车一样，是，逐步的去放手，是，所以说还有这么一个手稍微扶着的功能。对，因为助老嘛，那我们其实你说多老为老，我们现在最大的购买用户达到了96岁，96岁的人，对，用外骨骼用这个吗？对，是确认是购买之后确认收货使用的用户。了解，最大的年龄是96岁。OK， 所以说这个也不是毫无多。OK。其实我们一开始想过说，那我们是不是这样扶也行？不要它，把它做得更轻一点。对。这样，但我后面觉得可能还是这样扶会更方便一点，扶着腰。了解。它会更加的有劲。然后这个时候，假设我们的场景，他一开始，然后他这个时候就换成拐杖，换成一个龙头拐。了解。这个时候他有一个拐杖在走的时候，我扶着他去走。了解，他就可以不需要这个助行器了。了解。对 ，OK， 好，所以说做的是细节。所以我们其实因为我们这个产品打的就是一个助老。了解。我们跟所有的不同，我们就是想做好助老。可以，我这边提一个小小的那个，就是如果颜色你们能做那个米色，很温润的那种，我拿给你看。我刚刚有一个那个 Power Bank，你是希望颜色做得更小米充电宝嘛？这个颜色是不是就很温润？想做得更温润一点。对，而且然后也不要做亮面，就做雾面。但是是的，容易脏吗？我不是容易脏，就是考虑过这个米白的这种温润的颜色。对，确实考虑过，也想要去做这个颜色，但为什么现在首款还是做黑色？对，我们做颜色其实一个是叫做外观的好看，对，第二个是现在外5格老人最大的一个需求是隐藏化。就不要被贴标签。对，我知道。对，这个其实很难取舍。是，就是确实黑色会显得科技感，但是黑色也穿在身上不那么容易比较隐晦一点。对，比较隐晦一点。了解。但是这个没关系，你们之后再考虑一下。我们有做这个米白黑色，当然是最保守的保守款，对，是没问题。但我觉得您这个建议是很好的，我们会给用户更多的选择嘛，是，给他们更多的选择。OK， 有些用户可能也希望用米白色的，对，让别人看到自己不同，确实一开始颜色不要太多。是的。OK， 好，那这样子再次感谢吴先，谢谢你，谢谢郑先生。好，我觉得你很专业，还好，直接脱掉。谢谢。其实跟那个 H 牌的穿脱感觉还是比较类似的。是的，还是比较方便。好，我们再来看看这个产品吧。这个是你们成天的 logo， 所以这个是五角星，代表5个方向。因为成天本质上是一家机器人技术公司。是。所以我们之前有工业、交通、水下、医疗、养老5个不同的方向去做。所以它5个五角星代表了5个方向，是。然后，所以我们是希望把我们这个机器人技术拓展到不同的边界，拓展到不同的方向。我再看一下它的细节好，您看袋子的部分，这个都很完美了，做得不错。我觉得目前体验起来最舒服的还是这个东西，这个软垫又厚又防滑，而且我觉得它的位置也很正确。目前看到的外骨骼里面只有它做 L 型的，它大部分就是这样一片。无论是圆的还是方的，那只有它做了一个 L 型，比较能够照顾到这边，
现在因为我现在有穿皮带，所以一般来说，如果我有皮带，如果说这边没有这个软垫的话，这个皮带应该会卡到这个骨盆这里啦。然后用这个的话就比较没这个感觉了。然后一开始也为了穿背带的这个人去设计，所以这个钩也是绿色的。然后这个就是如果不用的话，可能提着或者是挂在墙上嘛，这个小设计。然后电池的话，对，确实也是不错。看一下，要拍一下它的标好了。对，这个是锂离子，里面是18650吗？对，18650是6颗还是4颗？有点看不出来。这个里面是6颗，4颗会更短一点。了解。有小款的电池，但是我们可能认为，就小款电池到展会来还是用大款的电池。可是有小款的电池的意思是说体积也更小，还是体积？4节嘛，6节6节会长一点，4节就体积也就是说，那也就是续航也短一点。那可是这样的话，重量也轻一点啊。对。那对于一些比较没那么需要高续航，但是就希望再轻一点的话，可选择。所以一开始在买的时候，你就可以选小电池或者是大电池版本。了解。所以说，小电池跟大电池都已经是做出来的东西了。而且我们电池做3C 认证，虽然说整机过安检并不需要电池有3C 认证，但是我们也去做了。希望如果有一天台湾市场有引进的话，可以去做 BSNI。因为 BSNI 就是台湾针对电池的一个认证。当它是整机输入的时候，同样不要求有 BSNI， 但是如果厂商，也就是我们或者是你们额外去做了 BSNI 的话，那么对消费者的这个对产品的信心、安全性就更加的。好，谢谢您的这个保护意见。不会。那我们这款产品应该就差不多看到这边了。好，谢谢你。要不要顺便介绍一下？那个给你加一下。对，开了。然后现在是 AI 模式。我要。这边加档位就可以了。加减，这是减，前面是加。会不会太强了？一开始这样会太强。你可以直接减到3，就这样就可以了。试一试。我要提那个吗？那个不是，那个是另外不一样。这个走路就好了。可是好多人呢。可以自然往前走，才有感觉。现在人有点多，现在太挤了。我们怎么走？往外走没关系，走出去吧，没关系，走出去吧，我们。这个是他在走。现在看到吧？我可以把他裤子拉，他裤子直接拉一拉会更好看一点。真的有它有一个承托你的感觉，就是它会压我的脚啊。对，它防止你太快去往前倾倒。我的好像没有迟缓什么？它没有迟缓对吧？就是我刚走的时候，它马上就变了啊。他说他下楼梯的时候感觉没有迟缓，就是马上就有切换，对不对？对，就是可能跟每个人的步态。我刚走过来的时候，他就直接把我脚踢起来了。是 AI 模式。你看，我要怎么样看得出来它在哪？开机自动，就是我现在点的时候，它不能被切换。好，了解。我现在按这个东西不能去切换模式，它就是 AI 模式。然后我要双击，对，这样就关闭 AI 模式。那怎么看我关闭了呢？我现在点它的灯会变，就证明这是在手动切换。然后我再双击，它就变 AI 了。AI 就是你刚上坡的时候应该是抬腿，地形自适应识别。对，然后现在就抬腿了，对，然后你下坡的时候应该是压腿。对。就是有人。好，关起来。关机按3秒。3秒。对，然后等它灯灭掉之后，好就关掉了。好。然后把它扣出来。然后一只手拉着机器，然后另外一只手把它这个压一下。对，这样它才不会掉下来。对，比较方便。什么体感怎么样？还不错。等一下，这个还感觉不错。感觉怎么样？还可以吧？还不错啊。就是有人帮我动的感觉。以后就加油了。有没有我一个奖？有啊。有没有？好，你很帅。好，谢谢。好，谢谢。好，那剩下的我们回去再更多的交流吧。好，跟这个冯先生讲。好，谢谢吴嫣。好，谢谢。好，那我们再看一下成天的其他的产品吧。谢谢，非常好。好，成天也做了膝关节了，目前是没有上字在出不过广交会样品的话也展出来了。这边一样是一个卡扣，那边是卡扣。
一个支撑带连接到下面，然后这个只是样品嘛，但是它大概的概念其实跟其他的膝关节的品牌我看也是差不多。大腿这边可以做支撑，小腿这边支撑，然后马刺在这边去做这样子的一个发力。另外一边目前还是一个比较简单的状态，应该这也不是functional的，这只是一个概念。所以说，大家其实都在往髋关节、膝关节都要发布这样的产品的方向去设定。刚刚是试过他们的那个助力外骨骼消费级的 GoGo， 然后这个是他们也有做这个工业的搬运的外骨骼。那我们现在来稍微试一下吧。这个是拿来弯腰搬物品的吗？对，基本上是从地上到腰背部搬运起身的过程当中。所以它是本身是防止腰受伤，还是说它有这个增加力量的效果嘞？它是会额外新增新的力量，电机给你个新的力量然后它的这边电机检测到你的动作，起身之后，然后到传感器，给到电机收束力，拉动这个背板往上抬。然后你会感觉腰背拉起来，然后省力，腰背减负最大50%。对，它的电机是反而是在髋部两侧，对，这边跟这边，然后这个是电池，对，电池4到6小时，一次充满电1小时。那我们来试试看吧。这个如果是自己穿的话，能穿吗？自己可以穿。那我们试试看好了。好。手是穿这个洞吗？对，穿这个洞。对，可以。来，您穿好帮你调整的好。然后。OK， 这样子之后呢，帮你调整一下。胸带要扣吗？胸带可以扣，来。但是这个要解一下你。这样子。拉得上吗？可以。拉紧点啊。可以。然后腰带是吧？对，腰带您自己拉一下，拉得上吗？对。磁吸的。然后这个也是要系紧吗？对。从两边 ，OK， 腿带，这个的话跟消费级的那一款一样是用拧的吗？对，尽量，然后这样可以拉得更紧 ，OK， 然后它除了说这边扣上去可以拧紧之外，你说拉这边又比较快是吗？对，这个带子它是有长的和短的，因为这次在展会现场，所以只能搞长的了，是，长的可以变短，短的变不了长。了解，好。不过这边有拉这样一条，这边怎么没有嘞？就是反正都在藏在里边。对。好，然后开机的话是，这里长按之后，全满全亮之后开机。对。然后它正常有3个模式，第一个是 carry 模式、搬运模式。就是这样子吗？对。然后这个是力量。这是最大 max 25千克减负，可以体验。我就是直接搬嘛。对。这样。对。那放下来的时候是没有支撑的，对吧？放下来是没有，暂时是没有，这个模式没有。OK， 所以它的发力点是从这边发力，然后把我这边往上拉，是吧？对。然后每一档是5000克，最大25千克。然后换个模式是搬运，就是那个支撑模式，就是您姿势前倾这样作业的话，腰会很酸嘛，您稍微抬一点点，重心往下。把你拉起来，对吧？它会把我撑在这边的感觉。对，就感觉这边有个东西对，我能够你可以搬，也可以走，也可以搬，也可以转移东西，对，就是这样是吧？对。那它的力量是被我转移到哪里去了？对，原本腰部的力量，腿呀，压到这边来了，对吧？因为腿是耐受肌群，所以不会受伤啊。如果这个力量再大一点可以吗？我现在感觉这是最大的了，最大的。对。好的，一般主要是这个场景是保持这个弯腰姿势去，我是不走动的，也是可走可不走，但是主要是这个。一般就是维修，这样转运或者是维修。那如果是果园，比如说采收水果这样子也是可以。可以啊。还有第三个功能，第3个就是助行模式，这个版本没有。下面会有，就是正常的像GoGo那样这样走。就等于是，如果我再切一个的话，它反而变成帮助我走路了。对，你可以搬东西的时候，那腿上也可以帮你省点力。但是只是说这个版本没有，但是实际上是有做在这个机器里面。研发样机所以说我们正式的量产版会在3个月之后出。所以这款也是还没上市的。对，还没有。OK， 好，那我最后再拉抬一下吧。
最后再拍一个那个拉抬的动作吧，侧面好了。好的好的，我看到能够感受出它发力的那个位置，我摆那边好了，就是这样子嘛。然后，现在如果说是一般正常不伤腰的搬东西的方式，是不是就不适合了？因为不正常不伤腰是这样搬正常嘛。有很多场合，你要不就是这样搬，对要不就这样搬所以你很难说就是这样搬，就一定要这样搬的时候。对对对，因为它的逻辑是你的腰弯曲程度，而不是你这样是肯定没感觉的。他没有办法判定嘛，因为你腰没有弯。所以说我一定得用这样的方式。对，搬东西一般没有人会这样搬的。对啊，可是这样比较不伤腰嘛。对。就是我要回答这个圈，就是。OK， 好，那我就大概知道了，谢谢。